大清彻底倒台后，八大贵族不再使用原来的复杂姓氏，他们都改了哪些简易姓氏呢？有些姓氏让人意想不到。满清贵族改姓，清朝灭亡是原因之一，还因为他们逐渐被汉化。曾经尊贵无比的八大贵族，他们的后代中出过哪些名人？今天沐鱼君带大家走进满清八大贵族，看看贵族姓氏的变化。首先看看排在第一名的姓氏，爱新觉罗氏。其实这个姓氏一开始不在满清贵族姓氏中，后来能被排在贵族姓氏第一，就是因为一个人，那就是努尔哈赤。爱新觉罗氏原本是一个普通家庭的姓氏，因为努尔哈赤的努力建立了后金，成为草原一方霸主。努尔哈赤有很多儿子，这个宗族逐渐发展起来，努尔哈赤和他的儿子们就是爱新觉罗的源头。努尔哈赤去世后，儿子皇太极改后金为清，清朝建立，有了皇上。皇室一族是爱新觉罗氏，自然就成了最尊贵的姓氏。爱新觉罗的发展史十分励志了。爱新觉罗氏经过不断发展，到了十二代已经有几十万人了。爱新觉罗氏自清朝灭亡后就开始改姓氏，后人改的姓氏有赵、吴、义、载、伊、金、南、赵和玉等，其中赵姓是大姓。爱新觉罗氏的后人中出名的有吴京，还是满洲正白旗的出身，但吴京是一个很低调的人，很多人不知道他的这层身份。据说吴京的祖上是多尔衮，爱新觉罗氏改姓吴的其实不多，改姓金的最多。也许他们觉得金姓象征富贵，著名演员金巧巧就是爱新觉罗氏后人，她在《西游记》中饰演的孔雀公主深入人心。爱新觉罗一族中有改姓的，但也有没改姓的，就比如演员启星，他保留了爱新觉罗的姓氏。说完皇族姓氏，接下来说八大贵族姓氏。第一个姓氏钮祜禄氏，在满清贵族姓氏中，这个姓氏是年纪最大的一个，而且钮祜禄氏是出皇后最多的姓氏，一共出了六位皇后。第一位是康熙的孝昭仁皇后，第二位是雍正的孝圣宪皇后，第三位是嘉庆帝的孝和瑞皇后，第四位是道光帝的孝全成皇后，第五位是道光的孝穆成皇后，第六位是咸丰的孝贞显皇后。要是算上皇太极时候加封的元妃，那应该是七位。清朝每任皇帝应该都娶过钮祜禄氏的女子。那大清灭亡后，钮祜禄氏改为了什么姓氏呢？有杨、金、刘、郎、郑、钱、钮姓等，其中改的最多的是郎姓和钮姓。这钮姓还好理解，为啥郎姓这么多呢？这就和满语有关了。钮祜禄在满语中是什么意思？是郎的意思，因为郎不好做姓名，于是就用郎做了姓。钮祜禄的后人中出名的有钢琴家郎朗，还有排球教练郎平。第二个姓氏那拉氏，这也是一个很老的姓氏，而且这个姓氏还有分支姓氏，都是以部落名字命名的，什么乌拉那拉氏、叶赫那拉氏，还有哈达那拉氏。那拉氏也出了不少名人，也是继钮祜禄氏之后的另一大皇后姓氏。其中雍正的孝敬献皇后、皇太极的亲生母亲，还有光绪帝的孝定景皇后，都出自那拉氏。这个贵族姓氏在民国时期逐渐改姓，很多人直接改为了那姓，著名歌手那英就是那拉氏的后人。第三个姓氏瓜尔佳氏，这是一个比较年轻的姓氏，也是由部落名演变而来的，和那拉氏一样，瓜尔佳氏也有分支，什么安图瓜尔佳氏，还有苏完瓜尔佳氏。虽然这个姓氏不是老姓氏，但当时的瓜尔佳氏人丁兴旺，是满清八个贵族中的大户。瓜尔佳氏中入朝为官的还不少，康熙朝权力巨大的鳌拜，还有瓜尔佳氏荣禄，他是光绪年间的内务府大臣，深得慈禧重用。大清灭亡后，满清贵族为了融入大环境，瓜尔佳氏纷纷改姓，大多数人改为了官姓。改这个姓呢，是因为瓜尔佳氏的人非常崇拜名将关羽，在改姓的时候也少了很多纠结。
还有一些人改姓为周。瓜尔佳氏的后人中出了很多大美女，港星关之琳和周海媚的美貌90年代初不得不让人折服。内陆比较出名的就是童星关晓彤了。第四个姓氏马佳氏，马佳氏起源时间比较晚，这个姓氏的起源很直接，就是以地名命名的，部落所在地叫加里库马家，就用了马佳氏为姓。这个姓氏人丁稀少，清朝没建立之前，马家是在黑龙江牡丹江一带活动，因为人口不多，所以后世中没什么马家氏人。顺治年间，大清入关后，八大贵族之一的马家氏也跟着进入中原地区。这个姓氏的人大部分做起了生意，入朝为官的也有，比如道光朝的礼部尚书申寅，还有大学士涂海，女子进宫为妃的也有，康熙皇帝的容妃就出身于马家氏。这个姓氏的人在清朝灭亡后基本都改姓为马，马家氏的后人中没有出名的，毕竟这个姓氏的人不多，成名的几率也减少。第五个姓氏佟家氏，这个姓氏原本是汉族姓氏，不是女真族的原姓氏。清朝未入关前，佟家在辽东一带活动，所以和女真族来往频繁，还有生意上的联系。除了生意上的往来，佟家和女真族还有什么联系呢？后金没崛起前，努尔哈赤和佟家老爷就认识了。当时努尔哈赤穷困潦倒，他带着弟弟到佟家寻求帮助。佟老爷一见他，就感觉此人将来大有作为，便收留了两兄弟。佟老爷观察一段时间后，还将女儿嫁给了努尔哈赤。佟家在努尔哈赤建业的过程中给予了很大的支持。虽然佟家不是女真族，但作为最初投资者，大清入关后，佟家改姓为佟家氏，被列为满清八大贵族之一。佟老爷的女儿嫁给努尔哈赤后，生下两子一女。佟家氏一族因为早年立下的功劳，在八大贵族中很硬气，家族中还出了不少大臣，大将佟养性、大臣护尔汗，还有雍正朝权倾一时的隆科托。康熙的亲生母亲也是出于佟家氏，康熙第三任皇后也是佟家氏人。顺治之后的皇帝包括顺治在内都娶过佟家氏的女子。大清倒台后，佟家氏改为了佟、董、佟和佟姓，这些简易姓氏音同字不同。佟家氏的后人中出过著名演员佟大为。第六个姓氏富察氏，这个姓氏是一个很老的姓氏，和钮祜禄氏出现的时间差不多。该姓氏呢，也是以部落来命名的。富察氏一族能显赫起来，都是因为富察皇后，也就是乾隆皇帝的原配皇后。富察氏也是他最爱的皇后。该姓在朝为官的都和富察皇后有关，他的弟弟傅恒还有他的侄子们，乾隆爱屋及乌，对富察氏一族很是照顾。大清灭亡后，富察氏都改为了傅姓，演员傅大龙就是富察氏的后人。第七个姓氏赫舍里氏，这个姓氏比较特殊，是以河流的名字命名的。这个姓氏呢，只出了一位皇后，就是康熙的原配皇后。赫舍里氏也出过权臣，索尼就是其中之一。清朝灭亡后，这个姓氏改为看英姓、好姓和贺姓。赫舍里氏的后人没有出名的演员，但有出名的导演英达和教育家英敛之。第八个姓氏索绰罗氏，作为满清八大贵族姓氏之一，索绰罗氏很少听说，影视剧中提到最多的也都是古老的满清姓氏，什么富察氏和钮祜禄氏。索绰罗氏来源于一个地名，这个姓氏呢，在康熙年间就改姓了，逐渐用索代表自己的家族。虽然这个贵族姓氏很少听说，但人不少，入朝做官的还有入宫为妃的都不少，尤其是乾隆朝，大学士和名臣都有索绰罗氏的。咸丰皇帝的婉贵妃是索绰罗氏人，乾隆的瑞贵人也是。清朝倒台后，索绰罗氏大多改为实姓、索姓和曹姓，但是这个姓氏的后人中没有出名的。满清八大贵族改姓虽是清朝灭亡的无奈之举，不得不承认
也是这些贵族融入生活的过程。生活在中原地区，终将被汉化。